谁要盾牌？那是滑板，那是滑板。滑出去拿着。哎，好像可以哦。对，滑出去了。试试看，试试看。对。不是要趴着，要趴着。趴着。趴着。趴着，然后后面一踹，然后对。然后面一踹，然后这不是英雄本色那一招吗？对对对，英雄本色。小心手。好，准备开始。看一下。好了，好，不要玩。对，策略是什么？阵地战吗？准备了。好，跟我走。你看不到，一个比较高的，谢谢。嘿。对，不要，这样危险。你看前面，跟着你。对，然后妹妹你在这里，对，你在这里。然后你在那里，你看那个小手。对。然后这是正面拿过去。开始了吗？开始。好，来我。那我跟你在这。啊？好，小心那边有敌人哦。好远哦。那很远哦，他们射得很远。好大一个。你有射到是不是？你注意看前面，枪瞄前面。
打不太到。你试试看你的，试试看你的。DK 在那个洞里面。这个洞里面。不是，在那边洞。好，是的，那个是。是的。没有，那是我们自己人。DK 还在里面。后退，后退，后退。死了，我死了，我死了，死了，死了。这个我拿下，我拿下，这个警报器。您好，欢迎光临，我们将竭诚为您。死了，死了，死了。